现在进入到这个崇越的中心打者，三垒方向的反弹球，三垒手接球之后传二垒，二垒手在往里这边送，啊，又是个 double play， 高耀祖最喜欢的滚地球又出现了，结束了在三局下半崇越的进攻，目前的三局打完之后0比2落后。